2018世界500强榜单发布，中美并驾齐驱，日本已掉队。众所周知，由美国财富杂志一年一度发布的世界企业500强排行榜，是衡量世界各大公司实力的最著名、最权威的一个榜单。排行榜上每一个排名的变化，都能反映出一整个行业的崛起与衰落，而上榜企业的数量多少，更是一个国家经济实力与地位最直接的证明。美国财富杂志封面前不久，财富杂志宣布发布了最新的2018年世界500强排行榜，来自美国的商超巨头沃尔玛再次蝉联第一，但后面的排名比起去年发生了翻天覆地般的变化。上升最快的公司是中国国家能源投资集团，其排名在一年之内跃升了175位，而来自中国的互联网巨头阿里巴巴和腾讯在榜单上也分别上升了162位和147位。外表科幻的腾讯新总部大楼惊叹于这些企业的飞速发展的同时，值得我们注意的是，在排名上升最快的10家公司中，有8家来自中国。可以说，中国人用伟大的中国速度几乎垄断了世界上发展最快的企业榜单，用一年的时间就实现了许多外国企业穷其一生也难以实现的飞跃。从这个角度上来说，这些中国企业值得所有企业去了解和学习。阿里巴巴集团总部大楼